真好吃，这真的，就这玩意儿，辣的你，我们仨人一共吃了90串。如果小女孩绝对喜欢吃这菜，大老爷们也喜欢。贵州贵阳到巷子里吃辣子鸡，有特色有特点，好吃。辣子鸡就少来2斤，不是你爱生牛肉是哪个呀、啊？那就来30个。私房土豆泥儿，这个糟辣蛋炒饭，来个，差不多够吃了吧？可不可以再加？这么着，秘制生牛肉40，1块钱1串，30串起啊。刚才他们家那哥们说的啊，先蘸芥末辣椒水，蘸辣椒面。看这个蘸料，这个辣椒面好香。我再来一个只蘸辣椒水的，芥末辣椒水，芥末为主，1块钱。有味儿的这东西，它这个牛肉串是蘸过料的，它外边有层料的。这什么料？哇、哦！不是辣椒辣的，不是我舌头不灵，这个料是辣的，不是辣椒那个辣。我说那么辣呀、啊，我的天哪，也是一股清香味儿，然后很辣。它这个牛肉上面这个汁儿啊，很辣，它那个汁儿调的很香味很足。生牛肉嚼起来什么口感？就是生牛肉的口感啊，嫩嫩的。拿薄荷的好吃，拿薄荷叶卷着好吃。别把这玩意儿想简单了，很复杂。牛肉切小片，切成小串串，它里边有个汁儿挂过的，很辣。然后你再蘸芥末辣椒水，再蘸海椒面，啊，是够辣的。一会儿你俩吃了就知道，它这个辣是不一样的辣，很香，但真的很辣。哎呦我天哪，辣舌头根儿辣嗓子眼儿。哎，先缓一会儿。就这玩意儿，辣的你，这嘴里不停的产生那个口水。高深一点说，这就是生津。真好吃，这真的，这好吃，快尝尝。辣子鸡48一斤，2斤起啊，我这就是2斤最少的。我操，这里油好大、啊，吓我一跳。是豆芽，放心吧，只是豆芽。以为会吃个辣椒味儿，但是我怎么觉得有一种清香味儿？我刚吃了一块鸡胸，紧实，然后味道还挺厚。我再尝一尝，这个辣椒很香，但我不知道吃的一种清香味是不是这个辣椒，能闻出那种麻椒的感觉了。哇、挺辣的啊！先说，很香，这个鸡皮或者你觉得进嘴你嚼的就有胶质感，有点像那个炖的烂烂的猪蹄儿那么一个感觉，然后肉质也是紧实，香辣，小小的麻。它这个鸡有鸡味不？那鸡特别有那个胶质感，口感很好，香辣，可以，主要就是辣椒很香，它炒出这个味道。我第一口觉得辣椒有辣椒的香味，然后但是还有一种清香味。现在吃应该就是那个花椒和辣椒的那种配合的那个味道。你别想着它有四川那个麻辣那么狠，没有那么狠，主要就是香辣。这个鸡怎么这么个口感？回家我也试试，越吃好吃，越嚼没越香。这个好东西啊，好吧。私房土豆泥儿28，哦，上面是个汁儿，底下是土豆泥儿，辣肉的味道。它上面那汁儿里有辣肉。我看到了，你这好吃。这菜其实很简单，把土豆洗干净了蒸熟，呱呱一怼，往盘里一搁，辣肉。彩椒什么炒个汁儿，这边上一浇，然后最主要就是土豆很新鲜，里的土豆泥让你吃着觉得哎很鲜香，明白吗？得是这样，然后上面这个汁儿里边，这腊肉还没炒熟，这汁儿咸鲜腊肉的那种烟熏味儿很香，还真挺好吃的。我尝尝还有点西红柿，哎不错不错，那土豆泥儿挺好吃的。我这家不赖，糟辣蛋炒饭15块钱，哎不知道有白饭，早知道有白饭我就不点它了，糟辣椒蛋炒饭呗。炒饭比较普通，但是里边搁点辣椒挺香的。炒饭有点咸啊，50块钱的这个，加这个留着吗？对，现在我脑子里我能想出来，可以弄10个8个版本的出来。改在哪？改在蘸料吗？对，就把我喜欢的那些蘸料都弄出来。我真觉得是牛肉挺辣的，就这几个菜里边，这是最辣的。但是不妨碍我说它真挺好吃，出来挺好。这你看，这
长见识了啊！还得是我会做，有特色啊！你这土豆泥儿、辣子鸡，哎，很少有说我现在吃什么东西，可能像这边似的，我好像让我新奇特好吃，好吃很容易见，新奇特不常见。我这鸡真挺不赖的，尤其这个皮地方，能吃起来真的像猪脚啊，足以证明它使的鸡非常好。我刚看那块精品就被你给夹走了，不好意思了，我盖子已经先行一步。鸡吃完了，搁蔬菜，加水一咕子，倍儿香。这蔬菜10块钱随便吃，还能去，不赖。你为什么点一土豆泥啊？就跟这边待的时候刷了好几次，就介绍这边小吃的，各种各样的土豆，各种各样的粑粑。我说那这边做土豆肯定好吃。咦，这土豆泥不赖吧？汁汁的不赖，辣椒好，土豆也好。你说这个，比如说拆一把，夜市上卖那狼牙土豆，在这个，这辣子鸡无敌了。这些不光是好吃，确实是，这让我感觉到新奇特。这全是现在拍节目，大家在就让我说好吃的多，说新奇特的是越来越少。做总结啊，这一顿是260，就是就这两个，妈喝饮料喝50块钱，260刨掉他俩喝的饮料200块钱啊，这是万事。首先一点要说，就是我拍2年多快3年了吧，吃东西，说实话，我确实口高。你让我说好吃，东西很多，但是让我说出来。有特色有特点，比如说新奇特，就越来越难。就他家算是一个，辣子鸡不光好吃，有特色有特点，从食材上到味道上没毛病，特别好吃。生牛肉前后两次我们仨人一共吃了90串，好吃，有特色有特点。最后包那土豆泥都很好吃，你如果小女孩绝对喜欢吃这菜，大老爷们也喜欢。这就是怎么样，就是好吃，然后有特色有特点，新奇特。